这根是控制线，这一根是控制线，这上面有蓝色的接380，蓝色的，红色的接380，这两根红色接这里对应这个380，这下面蓝色的接这个380。黄色的接电源控制线圈，黄色的接这个控制1，第一个，绿色的接交流接触器线圈，控制线圈，接这个控制2，然后这一根。这里还有一根线配的，这根线一端是接到这里面，把这几颗螺丝拆了，接到这里面。到时候看一下相序，看一下这个皮带的方向对不对。如果方向不对的话，换一下这个相序就好了，随便调一个相序就可以了。这边拿一头接这里，另外一头就接这里。缝包机这3根，就这3根 ，UVW 这3根，这3根随便接。通电之后，先看一下皮带方向对不对，不对的话就把随便兑换一下，相序兑换一下就好了。然后这里这个输送带，这个输送带就是缝包机下面有一个输送带，也可以接到这上面，由它控制，也可以不用接。然后这边是指电源线，这前面这3根是指电源线，380的指电源线，就是3向4线，380伏。